大家好，我是小溪。饺子我们都喜欢吃，但是很多人不会调饺子馅，去外面吃又担心不卫生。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个调饺子馅的小技巧。调出来的饺子馅保证鲜嫩多汁，不腥不柴，味道一点也不输饭店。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块五花肉，我们先把肉清洗一下。洗干净后，用厨房纸把表面的水分擦干，这个水分会影响肉的口感哦。饺子馅在选肉的时候是非常有讲究的，太肥的吃起来太腻，太瘦的吃起来又很柴，所以我们要选这种肥瘦相间的五花肉，口感非常的不错，肥而不腻。我们先把它切一大块下来，再把它切成小块。肉皮的口感非常不好，所以我们要把肉皮切下来不要，然后把肉再改刀切小一点。切好以后放绞肉机里面，将它绞成肉末。没有绞肉机的也可以用刀剁成肉末。下面我们准备一节大葱，将它切成小圈。准备一块生姜切片，再切成条，切好一起放进一个小碗里面。加入几瓣八角，然后往里面加入温开水，把它浸泡一下。用手把它抓1分钟左右，使葱姜的香味完全激发出来。看一下，现在这个葱姜水已经非常的浓了，放一边备用。这会儿我们在碗里面加入2勺生抽，1勺老抽，1勺蚝油，1勺食盐，适量的花椒粉，适量的胡椒粉，将它们搅拌均匀，然后把肉末倒进来。这会儿我们要分3次往里面加入葱姜水。第一次加进去以后，用筷子朝着一个方向搅拌。加入葱姜水可以去腥，而且可以使馅料更加的鲜嫩多汁。搅拌至有点拉丝状的时候，第2次加入葱姜水，然后继续朝一个方向搅拌均匀。搅拌2分钟后，第3次加入葱姜水，同样还是继续搅拌。搅拌5分钟后，往里面加入一点香油，再次将它搅拌均匀。搅拌成这种粘稠状的时候，往里面加入一个鸡蛋。加入鸡蛋可以使肉馅更加的粘稠嫩滑。将鸡蛋和肉馅搅拌至完全融合。搅拌成像这样粘稠拉丝状就可以。下面我们来切点葱花，切好以后放进肉馅里面。这会儿我们开火把锅烧热，往锅里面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油浇在葱花上面，激发出小葱的香味儿。这一步可以锁住肉馅的水分和鲜味，还可以锁住馅料的香味儿，一举3得，不可以省略。将它搅拌均匀，放冰箱冷藏1个小时，效果最佳。如果想吃蔬菜的，可以直接加进去就行，现吃现包，非常的简单方便。这个肉馅用来包饺子、包包子都可以，也可以加入鸡精或者鸡汁来提鲜，不喜欢也可以不加。这样调出来的饺子馅保证鲜嫩多汁，香而不腻。现在我们的饺子馅就调好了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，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